大家好，我是朱三火，YY 界的颜值担当，YY 界的半壁江山。他们也送我一个称号，叫做小岳岳，说我别长得像岳云鹏，所以说今天带来一个岳云鹏的作品《送情郎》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这个伴奏是没有的，我自己手打伴奏，希望大家多多包涵，多多转发评论吧。又送情郎送给你们。一不叫你又来呀，二不叫你愁。三不叫你穿错了，小妹妹的花兜兜呀，小妹妹的兜兜本是一个金锁链儿啊，情郎哥的兜兜挂了宝的镀金扣呀，小妹妹送我的郎啊，哟哟，送到了大门东啊。便赶上这个老天爷，下雨又刮风呀，刮风不如下点小雨好啊，下小雨留我的郎多待上几分钟呀，小妹妹送我的郎啊，送到了大门西呀。一抬头我就瞧见了有一个卖梨的呀，我有心那给我的郎买上梨两个呀，又想起他身子虚，吃不得那两东西呀。小妹妹送我的郎啊，哟哟，送到了大门南呐。从腰中我就掏出来两块大银元呐，这一元留给我的郎买上一张火车票啊，这一元给我的郎买上一根中华烟呐，小妹妹送我的郎啊，小妹妹送我的郎啊，谢谢大家。